其实我这个人是有点傻劲的。有人说你推背图解了到现在已经1年了，要觉得你讲的有道理的人早就觉得有道理，要觉得没道理的人早就不会听你胡说八道。那为什么你还要一直解下去呢？而且推背图只有60项，你今天解一个，明天解一个，解来解去，解的是不是都是一样的？对于这个问题，我只能说，一个推背图解法千万种，有缘解玄机，无缘听不懂。而现在大家最关心的可能是总统大选，其实我在有关总统大选的视频做的还真不少。就举例来讲，以推背图第47项，我在今年3月份的时候就兀然的发现，哇塞！蔡英文的名字居然在那，当然在那个时候要解不是这么容易解，所以我就把我看到的提出来，我能猜的乱猜一气。结果等到9月份的时候，我又出了2个视频，因为当时雾里看花，突然间好像豁然开朗，因为这里头最难解的一句话就是“好把旧书多读到”，蔡英文做总统。都已经做了4年了，还有什么事情要去读旧书？总统是要管国家大事，谁有时间去读旧书啊？但是当蔡总统的论文事件出来以后，我们不管这个事情是真是假，哪一方有理，但是大家却拼拼命命的跑去读这35年前的旧书。看到这里，你能够不说推背图真的是料事如神吗？当然，今天我身边的朋友又紧张得不得了，叫我赶快封笔。他说，因为好像是李佳芬的弟弟要被法务部查办，说是散播不实谣言之类的。那我听了之后，的确也有一点担心，但是我讲的从来不是我的意见，我只是把推背图里大家都能看到的提出来。让大家跟我一起来研究，如果要抓查办我的话，那是不是好像有3000万查推背图的网站都应该一起来查办呢？何况当时我的父母希望我能够学习比较好的民主素养，20几岁就把我送出国到美国了，我倒还没听过，如果研究这些古书的话，能够惹祸上身。不过话也讲到，就算我不想读，推背图里头都已经讲了，好把旧书多读到，不是应该多读读旧书吗？那为什么我会在今年3月份，也就是差不多9个月以前，就说第47项讲的可能是蔡英文？道理其实也很简单，言武修文，修文的文是蔡英文的文，一言一出见英明。英是蔡英文的英，这里又提到了子为新明，为是玫瑰，而蔡英文有一个绰号叫白玫瑰，所以当时我就大胆假设，小心求证。大家别小看这一个视频，还有16000多个人看过呢。当然那个时候我们怎么样做梦也想不到，好把旧书都读到真正的意思。我当时认为这讲的可能是吴敦义，因为他讲一言一出见英明，而这句话事实上后来也实现了。当蔡英文的选情有点低迷的时候，吴敦义突然出来跨边大助选，把都分区立委提得一塌糊涂，而一言一出的确见英明，因为蔡英文的民调马上就大放光明，但是。随着时间的演变，我觉得在对照其他的一些预言已经解出来的部分，对这第47项，我们又有一些新解。现在就跟你提出来做一个分享。第一句"言武修文"，修文听起来好像是修理蔡英文，但是你在"子为新明"之后，那表示子为新，大放光明，也就是白玫瑰蔡英文，所以。看起来的话，我要对韩粉说声抱歉了。这表示蔡英文真的有可能赢得2020年的总统大选。
至于演武，演武就是停止打仗的意思。那打仗是停止打选战呢，还是真的我们跟中共有一场免不了的战争？那接下来的这句话，匹夫有责，一言为君，也就是说，在争执不下的时候，有这么一个人，他出来由他的一句话决定了是谁当总统。那我一开始解的时候，我说一言名字里头有一的人，又跟台湾有关的，会不会是国台办的刘捷一？当然，这些都是猜测。至于匹夫有责，一言为君，说的会不会是蔡英文当时当上总统，是因为有一个人在那里一言推他出来做君呢？当然，这个就可能要经由内幕人士再来点拨，我是不知道的。不过下一句话"吴王无帝定乾坤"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总统其实没有选出来，然后现在是在无政府状态的时候宣布戒严，由我们蔡总统来一言为君呢？那当然，接下来的两句来自田间第一人，这个我就真的不太知道会说的是谁，因为你可以说是韩国瑜，你也可以说是土地财产多得不得了的蔡英文。至于好把旧书多读到，这可能就讲明了蔡英文的论文门事件到现在还并没有终止。至于一言一出见英明，这里又是紫微星名，又是蔡英文的英明，那就真的不知道将来台湾的走向会是怎样了。我说过，我们看这个古书，古代的寓言，要解是需要有缘，要听其实也要有缘。不要说因为我们解的不合你的胃口，你就气得不听了。当然，这些都是猜测。我唯一的希望就是在一个和平、公正、公开的选举下，台湾能够选出一个好总统，能够为我们争取我们的权利，但是也能保护我们能够安安定定的继续在繁荣之中发展。我是王世云，也是神秘解码客，谢谢你的收看。